台湾哦，不止美食很多，还有很多的地方特色产品。最近这个劳工局所辅导的多元就业开发方案，就让弱势的民众来结合地方的特色，也开发出了不少的商品。像这个新北市结合了原住民文化，推出了原住民的饰品，还有呢这个海角七号里面的琉璃珠，以及电影《赛德克巴莱》的人物图腾包，要利用台客文化来拼观光。 赛德克巴莱的英雄们怎么会出现在袋子上呢？还有这个琉璃珠，是不是看起来很眼熟？对啊，这是日光之珠，象征你尊贵的地位。我身上戴的就是织工之珠，代表女生非常会织布。没错，就是海角七号里面台湾族的琉璃珠。还有这个铅笔盒，看看上面的图腾，让您想到什么呢？看到这个独木舟造型的铅笔盒，您想不想到兰屿去走一趟呢？这些都是创意的原民商品，都是这个工作坊里的原住民用自己对家乡的记忆所做出来的。有很多都会的原住民，他们都是从原乡来到都会生活，让二度就业的妇女，或者是说弱势原住民的妇女，他们在这边可以有一个工作机会。有首饰，有服饰，有包包，还有手机袋。这些商品综合了台湾14族各式各样的文化，像这个就是布农族的行事历，刻了每一年应该做什么，而且都是用画的。他们卖的不只是商品，其实是辅导许多弱势团体二度就业，另外也推广了在地文化，还有当地的观光。记者彭佳宇、黄瑞玲台北报道。